大家早安，早安！一早就在收钱呐、要吧，没有看到科团在跳舞。OK， 菲菲在那里。我们现在在等我们的早餐过来，然后吃了之后就要准备出发高雄了。等等，准时。石目鱼鹅啊汤，早餐来了，这个非常之丰盛。剧我们先放旁边，还用这里的请帮忙拿一下。杯子当做碗。这里看起来是没餐具。那个餐具。就只能用昨天的。干，我上面每一样东西下面都附注需要餐具3人份。干。很香很香。开始，而且我们甚至只有3个汤匙，好可怜。美食节目，你看粒粒分明。我跟你讲，美食节目要这样抖啊，他们都这样。可以啊，可以，它近它就会抖，你不用刻意抖，它就会抖了。啊！海边从喝汤开始，一喝就感觉自己到了最南湾。这东西可以吧？可以吧 ？Formosa 有点，你就在 Formosa 上面 ，OK？ 好的，各位，我们要准备走了。Yeah。好了，我们要准备 go go。哎，菲菲是已经出去了，是不是？归经事件。Go go go。Gonna keep it low now. If you wanna go, let's go. Let's wrap it up and hit the road. I just gotta know some fun. 台南这种巷子，对啊，感觉可以做花艺。You gotta understand that we get one chance, one chance. You will never regret the things that we'll do. 'Cause谢谢。我拖鞋，好凉。先把。有点东西。哎，一只虫是怎样？有，你给我们找入住是吧？有。直接出去，闯出去了，佳宇。怎么搞？佳宇怎么搞？怎么搞这个？哎呀，海风徐徐。哎，这里好赞哦！外面还有一个司机耶。对啊。好方便哦。他说外面还有一个司机耶，好方便哦。我干你娘！这饭店不错。司机住在外面。看一下厕所。浴室是淋浴的，赞，很赞。Someday we will look back, and our hearts will be whole again. I want to remember. 你好像很潮哦，来海边穿日本人。
有一些不要急的山，有高空的，你们可以那个剪接。西部，它要分3趟。对，要分三四。对，好，拜拜。拜拜。对，影片，拜拜。谢谢，拜拜，拜拜。我们现在回房间了，待会再走去吃饭，爽 C 波。为什么这边没有灯呢？我房间就不能动。爽吃起来，可以吧？可以吧？我等下这样吃。你没有那样吃怎么办？啊，你没有的话，我跟你讲，我如果没有的话，也不能怎么样，对不对？我跟你讲，我就要不要喝那一罐全部？没有，那个已经喝完了，被你们。我们已经要一人一半把它下掉了。有人不关我的事。好像有哦。对啊，而且你的画面看起来更明显。好像有哦，台北人好悲哀。这个就是看到星星就这么兴奋哦。